吉安乡公所首次串联近千名的协勤民力，在佳节前夕进行了勤前研习训练。20号的下午，在吉安苗圃快乐农场举办了守望相助、幸福吉安协勤民力研习暨感恩表扬活动。乡长尤淑珍亲自颁发了感谢状给20对的吉安协勤民力单位，透过勤前活动凝聚情谊，也表达了秋节慰问的感恩之意。活动一开始是由吉安分局和巡守队员带领全体人员演练擒拿逮捕术，过程是毫不马虎。把它拨开，顺势的切他的手肘。哎，你们冲上！哎，像这样，左边一下耶！哎，我觉得协警明天在看表演的感觉。哎，像这样，要包住，包住。另外，消防局吉安分队的消防演练，结合了宣导义消综合性的防火宣导，让参加的现场人员体验打火兄弟的辛苦。乡长尤淑珍更是亲自颁发了感谢状给20对的吉安乡协勤民力单位，感谢他们平日对地方的付出和努力。这是我们吉安乡第一次把我们警、消防所有的协勤民力一起再做一个联谊性的活动，不管是在警察的这个区块里面，在我们消防区块里面，我们都是共荣，我们共同维持的就是我们乡亲的安全。我们看到大家牺牲时间、付出奉献、家人团聚的时间，所以我们要代表吉安乡的乡亲、吉安乡公所要献出对大家的感谢。今天要特别颁证感谢状给我们每一个分队，跟我们所有付出奉献的大队、中队以外，更要开启我们联谊的这样的一个情谊哈。吉安乡公所首次串联近千名的协勤民力，中秋佳节的前夕进行了勤前的研习训练。吉安乡近千位的基层民力，平常是协助长期维护地方的治安，为打击犯罪、守护家园奉献心力。吴淑珍相当感谢他们的付出，也祝福他们中秋节快乐。守望相助，幸福吉安，赞！记者刘明胜，吉安乡报道。